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瑶，今天来跟大家聊聊《钢炼》里面的妮娜再也不是专属炼技素材这件事。好，首先我要讲哦，这一次跟《钢炼》合作，就让我兴起一个念头，就是把《钢炼》看完。所以其实我可以很直接告诉你的，我的立场就是，我觉得少了一张可以收藏的卡，我有点难过。对，因为我其实刚看完《钢炼》，我对《钢炼》的印象还非常深刻，我也很喜欢《钢炼》的一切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先来前情提要一下好了，这张妮娜到底是做了什么会让大家就是持反对票，不要让它变成专属炼技素材，那以及后续为什么大家又会反对那些反对的人。首先，妮娜这个在剧中里面呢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孩，那她跟她爸爸一起生活，她爸爸是一位炼金术师，亚历山大就是你们看到的这只狗是就是他们的宠物这样子。好，那钢炼里面有一种东西叫合成兽，其实你听它的名字，顾名思义听起来就是可能杂七杂八什么东西加在一起合成的怪兽啊。对，那当中也包括人。好，那这一位爸爸呢，他是一位国家炼金术师，那他取得国家炼金术师的资格，就是他在数年前对他的老婆进行了人体炼成，把他变成一只合成兽，然后取得了国家炼金术师的资格。然后结果大概在两年之后吧，国家炼金术师每隔一段时间就会验收，就是你还有没有资格继续持有国家炼金术师这个资格。然后他就做不出东西啊，很害怕很紧张啊，结果到快要评定的那一天，他就想到就是在做一只合成兽，然后就把妮娜跟这只狗狗亚历山大合在一起变成合成兽了。对，就是你们看到那一张欧尼奖大哥哥那一张图哈。好，那我自己的看法是，其实妮娜拿来当炼技素材真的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不是拿合成兽来当炼技素材，所以你真的说吃了会有什么地狱梗吗？我觉得还好，其实她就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孩在这边，只是大家看到这一张狗，这一张女孩，就会很不自主的把它连接在一起。不得不说我也会啦，但是我们要仔细冷静下来思考，我们看到的这个炼技素材应该是妮娜这个样子，而不是合成兽的样子。对，所以我也发了一篇文来询问一下大家的意见，那大家反应也蛮热络的齁，78个留言，我们来稍微带大家看一下。我本身是觉得改掉挺不合理的，毕竟他合作的炼技小怪大多也都是如此。但现在看到那么多二俗玩烂梗的小鬼，我觉得改得真好。对，其实有很多人提到以前的炼金小怪啊，就是嘿，像这个有没有？这个那个不好意思，我呢，那个是哈比吧，我记得，哎，还是不是我忘记了，反正有人提到哈比，然后，哎，也有提到其他有的没的炼成的素材就对了，不是炼成啦，炼技的素材，对，然后还有就是这种梗图，我是天底下最脑残的人，我觉得把妮娜当素材太地狱和恶意了，什么改掉才能顾及我的感受，你已经超越我了，他意思就是在说那些反对妮娜当炼技素材的人是。才是全天底下最脑残的人了。好，然后这边还有听说什么要跟钢炼合作，我的第一个想法，其实对啦，会有这种想法，我觉得是不知道是到底是恶意还是嘿，我觉得很正常，会联想到很正常，因为毕竟他们就真的是被合体了。然后我刚刚也有看到一些留言啊，像是我觉得官方做的对，既然你们玩家吵着要修，我们官方干脆不拿不推出这张卡，我支持官方这样做，只能怪玩家不自足。其实我必须讲一句很客观的，就是说实在话啦，我没有看到什么人在吵，好像都是抱持着比较玩笑的语气去说这地狱梗啊，这个吃了会下地狱什么之类的。真的有人是持反对票那种反对到很激烈，绝对不容许官方做这件事的吗？好像没有看到呢，对吧？其实很多只是瞎起哄，官方一些言上都有默默的给他过，这种就马上改。哦，讲到改这个动作啊，其实有很多人说会不会是日方改的？那我要跟大家说哦，上礼拜神魔发的 GNN 就是炼技素材通过的那一篇，已经是日本那边审核过的了，所以不会是日方那边反对的，审核过才能发。因为如果那个假设上一篇炼技素材那个是没有被日方审核过，神魔就擅自发出来，其实是会有法律问题的。我觉得，官方应该不会为了炒作去做这种会让自己理亏的事情吧？对啊，其实有什么好难过？当年合体就是合体了，不然去投诉原作，这就是还原设定，这是还原设定，尊重好吗？其实
我们吃的真的不是那个合体的东西啊，说真的。对啊，我觉得可能就是太多人太在意，就是他联想到的那个合成兽的样子这样子。好啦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其实我这边蛮多非游戏玩家是觉得这样观感不好，但我作为游戏玩家只是在想，神魔是地狱住客吗？没有恶意的干话，也不会觉得反弹，官方这样我也尊重，就是有点可惜吧。所以奥特曼吃了一堆友好征兽，可以想想友好征兽的心情吗？开玩笑。嗯，对啊，这跟刚刚提到的什么哈比那些是一样意思的啊，就是都是友好的啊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，觉得挺好的，官方内部应该不少人是趁热度在玩地狱梗哦。这个我一定要反驳一下下，其实我会看钢炼齁，有很大一个因素也是因为神魔官方推荐我去看齁。前几个月，诶不对，上个月我去香港工作回来被骂很惨那一次啊，那一次其实在跟他们聊天的时候，每个人也不知道每个人啦，活动组的部分啦，活动组的部分大概一半以上的人都跟我说推荐你去看钢炼，我那时候就知道合作了，他们就跟我说推荐你去看，真的大推。对，那看了之后其实我也没有失望，毕竟这零不平的动漫嘛，要失望可能也比较难一点点啦。对啊，既然要还原剧情，我是觉得很还原啦。那只那一次还没有做出这种还原剧情，不怕燃烧被延上，结果这次很还原也被延上，是怎么了？当初还给其他角色是，这是玩梗不是还原好吗？嗯，对啦，其实说实在的啦，钢炼里面并没有吃合成兽来提升自己能力这件事情。不过我觉得啦，我觉得这一张卡出来当炼技其实是很适合的。那像其他张我也觉得不错适合的，像是那个张梅啊，张梅这张其实拿来当炼技我觉得也不为过。其实剧中都没有发生的事情啦，但是就是一个炼技的位置到底谁来顶替这个位置比较适合，这只是一个人选上的问题而已。对，我觉得是双标仔问题，金童玉女、哈比、夏露露、阿露加没人反对，现在妮娜和狗就大言上。哦，对吼，还有阿露加吼，都忘记阿露加这回事了。我们的猎人系列，只是阿露加不是炼技啦，阿露加是实现愿望，这又有一些不一样了。这不是双标仔问题好吗？妮娜和亚历山大在剧中内的安排很明显是道德沦丧，而被当作炼技问题就很明显是恶意了。哈比夏露露是有一样被一夜融合拿去喂龙吗？嗯，其实看到这种，对啦，其实两边都有各自的声浪，但是我觉得剧中安排很明显是道德沦丧，那我们再把它拿来吃，它道德沦丧的部分应该就是只作为合成兽的部分吧。可是我刚就说啦，我们吃的是妮娜，不是合成兽的部分。其实我们往另外一个角度想哦，我们看到的不是合成兽，那我们吃掉的是妮娜，是不是就代表这张妮娜在后面不会再被安排一次合成兽的剧情出现？说不定今天你看妮娜如果不是炼技素材，然后官方把它后面出个什么可以变身之类的，就变成合成兽，这样难道有比较好过吗？也不会吧，我觉得就拿来当一张炼技素材，很可爱的卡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卡面设计你看也很漂亮，这样子我觉得也没有什么不好的。对啊，我们再来看吧，其实会不会是合作那边，然后不批，然后官方就顺势把这个推给玩家？哦，这个就是对，因为 GNN 有审核过了，所以应该是不会。真的很无聊，不知道有什么好玻璃。妮娜的确惨，但没想过居然引起这么多恋幼女的人出来乱说话。恋幼女哦，还是爱动物的动保协会的，可能都有哦。妮娜被合体时，你有哭过？你怎不替合作美好时的苹果可怜？真的不懂，既这么还原，还要在那边哀哀叫。把卡还我啊，又不是合成兽版的，虐的是合成兽形象哦。对对对，这就是我一直在讲的，虐的是合成兽那个形象啊。对啊，所以其实这一个原本的阶段我真的觉得没有什么不好啦，反正都能收藏，只是形式变了，我觉得没差。嗯，对，其实真的要讲也是这样，形式变了，就是它变成那个召唤师记录的背板吧，就是一个背景这样子。但是神魔毕竟它还是益智兼卡牌游戏嘛，我还是会有想收集这张卡的冲动啊。对啊，尤其是刚看完钢炼的我，其实很想把每一张卡都收集齐啊。对啊，有些人说日本不批，我倒觉得不会有这个问题，能发在 GNN 基本上是批过，少了一张卡还我妮娜干，我觉得不用改也没关系。之前猎人出阿露加和摸到用哈比也没怎样，官方作死，明知道有人会反台做这种事，太久没争议吃饱撑着484，官方作死，明知道有人会反弹。
我真的不知道到底是真的去反弹，还是只是说着笑说着玩的。因为就我看到留言，我觉得是说着笑的比较多呢。像我们现在去搜寻那个神魔之塔官方粉丝团哦，其实有一个惨案，就是大家会在每一篇底下留言说还我妮娜，还我妮娜。我们随便点一篇看看好了，像我们点可能刚刚才发布几小时前的，有没有一小时前的，然后留言点开有没有说个笑话 ？MH 装死专家还我妮娜，我要妮娜，哎，还我妮娜，还我妮娜，就变成这个现象了。大家都在还我妮娜，对啊。其实如果我觉得啦，我自己觉得可以的话，真的把妮娜弄回来会比较好。我想要收藏这一张卡，这不代表什么，这不代表说，哎，我地狱梗，我在玩地狱梗，或者是我很地狱怎么样？我只是想收集这张卡，好不好？我也不会真的，说不定我看到它这么可爱，我也舍不得把它拿来练技，我就纯粹收藏这一张卡嘛。对啊，然后这边我看一下，这边都是在讲妮娜啊，对啊，都是在说那个这边练技怪那么多只，为什么都不讲，就只讲妮娜？对啊，还我妮娜。对，每个都想要给妮娜的玩家一个公道啊，对啊，现在这边就是一个很针对的状态了啦，希望后续的发展不会伤到大家和气，但我觉得应该也很难。对，如果大家对这件事情还有什么特别的看法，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，我们来互相讨论一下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